张木彤小朋友在收拾他的行李，这些都是他要带着走的。我服了你了，你能不能少带一点？我就要带。虽然房车很大，但是你不至于带这么多吧？我就要带。我好期待呀！今天晚上我绝对不睡，因为不要听这是小时。搬家，开始往里面搬东西了。衣服一点点收拾，一点点放，锅瓢盆啥都要重新收拾。哎呦，好多东西呀！我先一点点收拾，先把这个我们一家3口的衣服给收拾放到这个衣柜里面。我们这一次带的衣服有春天的、夏天的跟秋天的，所有的调味品都放在这里，摆成一排一排的，这样就不会摔坏。还有我们荷兰人最喜欢吃的难得调味料，放油。山西的陈醋放进去刚刚好，我把青菜板放进去。你青菜板这份不要放厕所了啊！2022年我们找副总借了一辆房车，然后因为炒菜切菜东西比较多，我就随手把那个切菜板放到厕所里竖在那里，结果这个车子一晃，菜板倒了，然后导致那个厕所的门打不开，把我们俩急的到处翻墙砸窗户，差点把窗户砸了。对，最后你们猜怎么着？我跟妹妹2个人把那个厕所给拆了，把厕所拆了，然后我妹把手伸到那个厕所里面去掏，然后把那个菜板给掏倒了，然后门打开了，好好玩的哈。对，那个时候觉得特别生气，气得想哭。但是2年以后过去，回想这个事情，觉得特别有意思哈。对，我们还干过这样的事情，拆厕所。我想要的房车就是这样，但是就是有点太乱了。我这不一点点在收拾吗 ？2 hours later， 把房车收拾妥当之后，看，满头都是汗。这是我们在新疆要用的厚被子、薄被子、小朋友的玩具。厨房的这个呢，锅碗瓢盆，第一个抽屉。第2个抽屉呢，就是一些面呐、乱七八糟的，还有就是这个空调遥控器，各种遥控器，还有这个袋子、垃圾袋。这第3个呢，就是也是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干辣椒啥的，盐，就很简单。这些洗漱用品满满当当。这个床单是临时用的，我妈的床单，明天给它换掉。然后这边就是衣柜了，后横长的这上面的柜子呢还是很宽松，鞋子。无人机，然后这边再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就是纸巾，还有一个背包，没什么东西。原计划呢，我们是今天下午就出发的，但是这个房车需要保养。那保养呢，我们这些小地方保养车呀都是在露天，像这种下雨的天气根本没法保养，所以呢今天下午不出发，光把行李收拾好，明天把菜呀还有剩下的一些东西搬到房车上去，就直接出发去保养车。保养完车之后就直接上高速出发了。推着大推车来我妈家进货，我们房车上的菜都不用买了，然后直接去我妈厨房就行了。走。前2天我说我要出门了，我妈特意给我宰的鸡，新鲜的。几个？宰俩，还有一个，你要几个？你给我几个？要几个？还有一个。要2个。2个。一只鸡，1只鸭。肉要啥肉？肉排骨、瘦肉，你都这些东西。肥肉不要啊？不要肥肉，我们不吃肥肉。看我妈冰箱东西贼多，荤的、素的，什么菜都有。要排骨，要多。啊，排骨。放心吧，我以后再也不说你偏心了哈。我会说你喜欢我哈。瘦肉，也可以是鸡腿。鸡腿可以。鸭庄。不要。我有1只真鸭了。还有排骨跟瘦肉。小龙虾1丢。要叶子菜、胡萝卜，完了之后呢，还有葱姜蒜就 OK 了。盐的话已经拿去了哈。这个荤菜有点多，全是肉，你看，但是素菜有点少，只有小白菜、千张，还有就这个小那个包菜，还有土豆，没得素菜了。素菜园子里。园子里下雨下成那个样子也没得了吧？它还有那个咸菜，还有空心菜。空心菜可以搞一点。你瞧，你给我搞，我不会搞。先把这些肉菜拿到车上去，然后我再去菜园里面搞一点那个素菜。因为未来3天1500公里，我们将全程在高速上生活，所以呢，这些荤菜素菜全部要备齐。一个抽工具。那新年菜可以来点油蛋鸡蛋吗？
那是我自己超市里买的，没吃完的。我怕一个多月不在屋里，怕坏了。饭人。这个是晚上的晚饭，是不？好，可以了。再拿点鸡蛋就行了。那可以搁篮子里面。在哪儿不？哪里呀？这塞在里面就可以了。放哪儿嘛？干哈？这塞在里面。等下我直接撂了，再拿点米就可以。搞定。那你有啥子玩吧？省钱啊！省钱，我是省钱小能手。哦，好多血水。啊！妈呀，我的妈娃！再去我妈家驮点米就可以了。家里的土鸡蛋只有12颗，全部给我了。然后呢，米都拿了一点，够我们在高处上吃就行了。好，大概就这些。